大家好，我是周弟。平时拿起放大镜看钱币的时间太长，现在稍微接近中年了，能不用放大镜就不想用。放大镜看久了真的很伤眼睛所以想说弄一系列可以由我来长镜，你来看币，看看效果如何。大家就边喝咖啡看视频，还能近距离的看钱币。这次收集了一些大家比较常见的大头小头传扬，制作了一期影片与大家分享。首先第一枚9年大头，底板上有些转光，但是不那么粉光的程度左边有一滩黑黑的东西，近看感觉像鼻屎一样的残留物右边有些小细伤痕，近看好像是模具压印时把什么东西一起压印在银币上了，感觉像毛发之类的东西吧。会是屌吗？原光好像算弱，但是流通痕迹没有太严重。记得观看原光强度时要拉远一点来看倾斜45度角晃动钱币。整体来说除了转光有点被包浆覆盖住了，其他伤痕、压印、磨损都是 UNC 以上的级别。这枚评了62，老实说有点意外。如果是 NGC 评62会很合理。这个大头原光方面肯定是61、62啦，可惜面上有些伤痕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这些伤痕再少一点，这枚就是62。当我看正面的时候我认为61打底，差一小口气62。不过当我翻到背面的时候瞬间很肯定的直觉就是62了，没什么伤外光还很足。最后这枚居然是61。这里跟大家说一个小秘密 ，PCGS 对于正面会看重一些，这枚就是经典例子。63光伤痕介于62、63之间，压印磨损是加分的有64的感觉。不过背面瞬间掉分大概是62吧，伤痕也太多了，密密麻麻的。拉近看的重点放在底板，看看柱痕，看看有没有清洗痕迹。这枚底板柱痕相当完好，你可以清晰的看到钱币的毛细孔，这样算没有遭到破坏，还带有点环状包浆。最后分数是63加，有没有素不素？再次证明他们看重正面的品相这枚大头跟刚刚那枚有点像，直接就猜63。拉近看看，有点绿锈，不过一点点没关系的。左边这边一道伤痕这么重大体上差不多63翻到背面看也感觉好多了。这枚应该也是标准63。老实讲我感觉这枚不输给刚刚那枚63加。很多人是看鉴定分数买钱币的，但是如果好好去分析品相和状态的话，就能找到花一样的钱，但是买到的钱币是比别人更好的再来这枚正面没太大问题，58的感觉，10年相对在转光的表现比其他年份强烈，所以这种转光如果放在其他年份就会是61，但是在10年我们就估它58的转光。背面有一道感觉是钥匙刮过的感觉，底板毛细孔好像有放大的感觉，有点粗糙。最后评为 Tooled， 就算没有那道伤应该也会是 Cleaned， 或许吧。这枚欧板摇晃起来是有一点点的转光，如果是一点点看得到，但又很弱，有时怀疑它到底有没有在转，这时就会是 AU50 或53了。这枚伤痕不是那种太夸张的地步，所以评了53。接下来我们看孙小头这一枚的转光表现大概是58到61的感觉，伤痕、包浆各方面都是很均匀的，58到61的感觉吧。这枚答案是61分。再来这枚小头一上手就猜62与63的差别就是一样这种强度的转光，但是伤痕分布再少一点就能上63。这时我发现人像左右底板里面好像有密密麻麻的伤痕，我轻微的再倾斜一个角度哇，发现所有伤痕都被我拍得一清二楚，背面也感觉很像62的品相。这枚最终答案是62。OK， 这枚小头看上去光没有刚刚那枚好，背面稍微好一些，最后是61。
这枚小头光度、伤痕啊，各方面都不错诶。1元上面有一些伤痕藏在包浆里面，要注意看哦。这枚我本来以为会有分，结果是问题包浆，我是看不出什么啦。确实有蜡笔包浆的感觉，但是这枚应该是63打底的。要说刚刚那枚问题包浆啊，那这枚怎么说，对吧？这底板上能看出一条一条的清洗痕迹，这枚果然也是评为清洗，不过也冠上了问题包浆的2种罪名啊。状态上越多无法评出分数的罪名啊，就意味着前臂状态越差啊，多少会反映在价格上面。接下来这枚应该很容易猜的，对吧？前臂白的像纸一样，然后清洗痕迹也是各个方向都有，肯定是评为严重清洗。这种实战解说啊，反正遇到了就再跟大家复习一下吧。接下来这枚孙小头，一看品相就超好的，这个底板就是粉粉油油的，虽然没有65那种五光四色的强烈啊，但是就是刚刚说的标准62、63的钻光，然后再看到比起前面62的伤痕要少很多的情况，这枚就应该是63了，所以就是多看，你没看过62怎么知道这枚是63，对吧？拉近看看这个底板的毛细孔，像涂了粉饼一样，不过64、65级别啊，会更像撒上糖粉一样。但这枚虽然没有达到那个级别，不过已经能判定没有清洗痕迹了。就算前臂还是白白的，但是大概率啊还都能出分。这枚其实我有轻微的清洗过啦，右边这边黑黑的部分本来有点绿锈，也是因为前臂本身的条件就很不错了，所以没有留下清洗痕迹。老实说，有时候是运气啦。接下来换传阳臂了，大家看看这枚有着64的钻光，伤痕还挺少的。中央板啊，比起回流板多了一层浅淡黄色包浆，这样啊就更有味道了。这也难怪一路来中央板卖的价格比回流板都要高一些些。这枚是64加，虽然官方没有多说一个加号是什么意思，正常我们解读会是64、65之间的品相，但是我总觉得啊，这个加号只给状态好的银元，包浆、压印、伤痕分布啊，各方面没有地方可以挑剔了，它就配得上拥有一个加号，这是我自己一路来的感觉啦。不知道有没有藏家是专门收藏有加号的鉴定盒呢？接下来这枚跟刚刚那枚有点像哦，这里有一道伤痕，还挺明显的。大家有没有看得出来这一枚与上一枚的差异呢？虽然很像，但是整体表现啊，就是差了一点点。我们放一起做个比较，似乎少了一层光在转动。搭配着伤痕各方面啊，很难用尺给你量，或是一个伤一个伤去算，但是就是有差一点点的感觉。没错，这枚是63分。OK， 这枚光度不错，但是你看看这个伤，我现在就问大家，看完刚刚那几枚传阳，你们给这枚打几分呢？是不是62？但是钻光确实是比62要强一点，是不是顶多给它63分呢？关键伤痕还有很多重伤，凡旁边这一道啊，要是评为拓的也不过分啊。这枚却是64分的高分啊，所以大家不要只会看分数，鉴定公司评分啊，有1分之差是很正常的。可能那天啊，评级人员交了一个超正的女朋友，或是哪一天出门踩到大便都有可能了。OK， 再来分享一枚62的传阳，大家看看伤痕分布，还有这个光度，对吧？就是比刚刚那几枚还要差一点。再看看上面这些划伤，真要评为是清洗痕迹啊，那你也没办法。这枚有点介于清洗与没清洗之间啊。最后分享这一枚，你看包浆多漂亮，对吧？有一种魔幻的感觉。薄薄的不太厚，像是包覆一层保护前臂的膜。这个底板啊，伤痕分布你看看，油油粉粉的。通常传阳的釉矾会比较模糊不清，应该算是最高处，所以最容易磨损与敲碰。你看看我们这枚，不管是骨架，等等，这是骨架一条一条的都相当清晰啊，就是说前臂美到一个不行啊。你会忽略这一点点的伤痕，金城武脸上长一颗痘痘，你会在乎吗？就是能达到这样的境界。
你会仿佛被这银元着迷啊！它就像穿上一件薄薄又粉嫩颜色的薄纱，薄纱里面身材又这么好，有一种朦胧美、若隐若现的感觉。这枚65分，如果没有刚刚那几道伤痕啊，这枚就会是66分啊。好的，今天分享大家最常见的大头小头传阳，我来长进，你来看币，这样看钱币有没有比较轻松呢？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